医保局副局长李涛女士，国家卫健委疾控局负责人崔刚先生。疫苗接种是控制传染病大流行的最有力武器。12月15日以来，我们正式开展了我国重点人群的新冠疫苗接种工作。迄今为止，全国重点人群接种量已近750万剂次，加上之前针对高风险人群接种的160余万剂次，我国已累计开展新冠病毒疫苗接种近900万人次，近900多万剂次。附条件上市以后，疫苗免费接种呢，是在居民知情自愿的前提下，企业按议定的价格提供的疫苗的费用，加上我们接种服务等全部的费用，将由医保基金和财政共同负担，居民个人不负担费用。